靠腰啊！我的后视镜又歪了，怎么变这样子？台北市的停车格就这么小，每个进来停车的都是用挤的。看一下这里，有没有看到车子向前一推？因为每个车的龙头都是打向左边，所以我们这边如果是正的，很容易撞到，被下一个停车撞到，它就歪掉了。我刮掉了。上次有个阿伯，我说啊，你的后视镜怎么长这样子？他就说我的后视镜就不会被旁边的撞到啦。他跟我说，马古比亚是要检查看，不是要给看。但我想说，这样真的安全吗？机车健检找 Hanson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